聯同學民思潮昨晚宣布咧，係將佔領行動升級，包圍政總同埋特首辦，大批嘅示威者佔據龍和道嘅東西行線。咁警方咧一度係成功奪回控制權，恢復行車噶，但係個幾鐘頭之後咧，示威者又再佔據龍和道，詳情由楊安琪嗰度。十點過後，集結喺龍和道嘅示威者人多勢眾，成功突破警方防線，衝出行車線。警察趕到，喺特首辦對出爆發衝突。但仍然被示威者成功佔據東西行車線，示威者走入隧道，雙方多次衝突。示威者不停用鐵馬布陣，有加固路障，仲在地下倒碎石。警方暫時退守一邊，但示威者仍然想進一步向特首辦推進。立法會議員李卓仁嘗試調停，示威者表明要將行動升級，向警方掟雜物，再次衝擊防線。大批著藍色制服的部隊出動，驅趕示威者。多次使用催淚水劑，先將他們趕離西行線。又踢，趕過東行線，大批示威者被催淚水劑噴中，走去立法會方向。其他人就被趕返行人路，警員不停揮動警棍，拍到多個示威者被捕。社民連副主席吳文遠亦都被警員帶走，盾牌都攔咗。警員在一個示威者身上搜出兩支棍，又找到一車磚頭，再拆走路障。龍和道在凌晨兩點幾恢復行車，駐守的警員減少，示威者趁機在三點幾再次突圍。除了卡板、鐵馬、水馬，路障還有石屎和石磚，都是來自附近地盤和花槽。大批示威者都由立法會那邊回到特首辦對開，佔據來回行車線。有線電視記者楊安琪報導。警方強烈譴責有學生團體鼓動市民衝擊警方防線，向警員掟雜物，導致11個警員受傷。警方又呼籲駕駛人士暫時不要使用龍和道，以及留意港島區的交通情況。非法集結的人士不單止無視警方的警告，罔顧公眾人士的安全，再次霸佔龍和道，是屬於近乎暴徒的行為，市民大眾是絕對不會接受。
警方是予以强烈的谴责。在别无选择的情况之下，警方是会使用适当的武力制止任何暴力的行为，开通被堵塞的道路。占领人士原本想经天马公园围堵特首办，但被警方阻止，之后才转到去龙和道一带。期间示威者和警方是爆发多轮的冲突，有人头破血流。由陈婉婷报道。占领第六十四日的夜晚九点，包括整个行动正式开始。行动日呼百应，好向前推了，下面已经很多人了。走在前头的人由天马公园转落特首办方向，被警方防线拦截。发生第一波冲击，警方施放胡椒喷雾，示威者用遮挡，警察就用手抢。几分钟之后，穿着蓝色制服的部队进驻前线，有警员用大支装胡椒喷雾的樽朝向示威者，又手持警棍进场，扯走示威者，部分人被锁上索带带走。示威者退上天马公园，多人受伤，由医疗队治理。之后另一批示威者转至龙和道近海滨公园的行人路，发生另一波冲突。示威者多次手持盾牌向警方防线推进，警方挥动警棍迎击，由制服多人在地下，有示威者头破血流，冲击一浪接一浪，另一批示威者很快又再次聚集，跟警方对峙。有线电视记者陈婉婷报道。